只有你兄弟二人逃出来了。爹娘，他们都……怀王，我闵国已尽数归降，你还如此斩尽杀绝，断我臂膀，我与你不共戴天！ 凤儿，弹指间，你已是八尺男儿了，也该把灵姑家的青狮军交回你的手里了。谢义父，灵姑从也请为国效力。<笑>从儿也长大了。 哥，我把要进献给怀国的种子全数赎了，保证明年他们颗粒无收。<笑>胡闹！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不要参与国事，我干什么都是错的，报仇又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。此时正是时机，你我联携可好？ 我不服！我不服！ 还要家事一场，武皇武亲，干掉这些下人。如果再败了，你就跟着他们一起去死。